我女友有个男闺蜜，俩人好的能穿一条裤子。在我们本该举行的第9次订婚宴上，她让我一个人站在会场傻等。全都因为那天是她和那男的认识20周年纪念日，不就推迟个订婚，天能塌下来？你就这么恨嫁？她新发的 Snapchat 动态弹出来，字眼刺目。20年的情分，外人怎么能比？配图里，他们借着好哥们的名头拥抱，姿态亲昵。我一句话没说，只是平静地点了个赞。然后我静静走出了他的生活。6个月后，他打来电话，我把你喜欢的那个婚纱买下来了，回来结婚。但听筒里传来的是女生。我老公在给我研究孕期菜谱，你哪位？1. 订婚泡汤那天，我把戒指扔进了垃圾桶。路边的出租车司机朝我招手，问我去哪。随便开，我说只要能不回去，去哪都行。斯凯勒打来电话时，我关了机，一关就是3天。夜里的海风很舒服，随意撩起我的衬衫下摆，让我想起斯凯勒第一次跟我表白的时候。那时候他脸上还带着稚气，眼里的爱意多得藏不住。年轻气盛，我一头就扎了进去。我疯狂地爱着20岁的斯凯勒，心甘情愿为他从南方搬到人生地不熟的北方，放弃了自己喜欢的工作，安心做他的助理，一做就是9年。命运挺会开玩笑，订婚我们也订了9次，每次都在最关键的时刻，因为那个男人告吹。他叫赞恩，我跟他吵过的架数都数不清。我都说了，赞恩跟我那是铁哥们，你能不能别这么没安全感？我们从小一起长大，跟亲人一样，在你眼里就那么龌龊吗？杰登，你知道你吃醋的样子有多疯吗？赞恩都没计较你老怀疑我们，你还要闹到什么时候？斯凯勒的表情会很不好看，所以每次歇斯底里的争吵过后，我总会默默咽下自己那些强烈的情绪，因为怕失去他，先低头求和的永远是我。但这一次心里却异常平静，连去质问他的欲望都没有了。我只想吹吹海风，什么都不做就很好。斯凯勒很容易就找到了我，我忘了住的酒店是用他的名字开的，他甚至能不打招呼就刷开我的房门。杰登，你知道离家出走有多幼稚吗？那天是我和赞恩认识20周年纪念日，我只是去庆祝一下。除了你，我就不能有别的朋友了吗？哈，朋友？会接吻的朋友吗？我没把这句话问出口，我知道他会说那只是游戏，反正也不是第一次了。我跟赞恩之间什么都没有，你能不能别老乱吃醋还玩失踪？他看着我，眉头皱得能夹死苍蝇。这样吧，我补偿你，婚礼办得更隆重，我让赞恩给你当伴郎，行了吧？语气是安抚。我没接话，他的眉头皱得更深了。杰登，你要是敢……好，我没等他说完就打断了他。换了以前的我会据理力争，然后变成我无理取闹，最后还要低声下气的道歉。但现在我只是扯出一个淡淡的笑，看我这么顺从，他眼里闪过一丝诧异，随后表情放松下来，伸手来拉我。那回家吧。我冷冷地抽回手，走在了他前面。斯凯勒愣了几秒，不吵不闹，他不习惯。走到他车边，发现赞恩也在。杰登，兄弟，可算找到你了。你是不知道斯凯勒有多着急。他笑着，单手搂了搂斯凯勒肩膀。我就说咱们周年庆该带上杰登，看吧，又吃醋了。这下你哄不好喽。杰登，我替他给你道个歉，别生气了。要是还气，我替你揍他。他作势挥拳，轻飘飘地落到斯凯勒肩上，变成了搭着他的姿势。又打那儿？你知道我那儿怕痒。斯凯勒挑眉看他，喂，别这么看我。他嬉笑着，目光瞟向我。杰登看着呢，正经点。又想把他气跑。2，我没看他们，安静且有自知之明地坐了后座，
连眼皮都没抬。副驾驶的位置，我以前跟斯凯勒吵过很多次，但凡赞恩在，他都说那是他的专座，因为他晕车，只有坐他旁边能好点。我很生气，我不理解，在斯凯勒眼里，那就是我小心眼。这次我的沉默，反倒让斯凯勒有些不自在了。车子启动，副驾的赞恩扭过头来看我。杰登，看你这2天都没吃好吧？我请你吃饭，算替斯凯勒赔罪。下次我们聚会一定叫你。不用，我语气平淡。送我回家就行。斯凯勒没听，车子还是开向了餐饮区。看你这2天就没吃好。别犟。车子停在了一个挺热闹的地方，周围不少饭店。赞恩用胳膊肘碰碰他。斯凯勒，我想吃那家的辣翅。你肠胃不好，少吃点辣。他们俩真的挺像一对。斯凯勒比我自己还清楚他身体的那些小毛病。他选了个不那么挤的店。点菜时，服务员给每人上了一杯柠檬水。赞恩拿起斯凯勒面前那杯喝了一口。你这杯甜。斯凯勒无奈地笑了笑。他拍了拍他的肩。还没改掉这坏毛病？什么都得先喝我一口。赞恩的目光忽然转向我。杰登，你不生气吧？我跟斯凯勒从小就这样。他有什么好吃的，我都要先尝第一口。斯凯勒神色略显不自然，似乎也意识到这举动落在我眼里意味着什么。我连眼皮都没抬一下。没事。发小吗？亲近点正常。斯凯勒似乎松了口气，看我的眼神甚至带上了一丝赞许。不吃醋，不闹了，连她跟男闺蜜打情骂俏都能容忍了。看来我终于长大了，以至于菜上齐后，他带着某种奖励性质开始给我剥虾。刚要把虾放进我碗里，就被赞恩截胡了。你怎么知道我想吃虾了？赞恩把虾放进自己盘子里。还以为你早不记得我爱吃啥了，还算有点良心。斯凯勒摇摇头，笑着，慢点吃，没人跟你抢。赞恩胆子更大，又给我加了一只。杰登你也吃，不够让斯凯勒再给我包。我没动那只虾，我不爱吃虾，语气平淡。斯凯勒的眉头机不可察地皱了一下，我猜他大概在想，我什么时候改口味了。是。我以前是爱吃虾，但我不吃别人筷子碰过的东西，争来夺去又转到我这里。算了，赞恩其实对海鲜过敏，他抢那只虾不过是为了抢关注。果然，回去的路上他脸上就起了红疹。医院在回家的反方向，斯凯勒选择抛下我，赞恩得马上去医院，你自己打车回吧。可是他没等我说完，眼里全是赞恩的情况，关上车门就消失在了路上。地方偏僻，打不到车，好几盏路灯是坏的。2个高大的黑影从暗处走出来，不怀好意地盯着我。3，危险感爬上脊椎。我加快脚步，想离开，但2个男人围拢得很快，一左一右堵住了我。哥们，一个人这么晚，借点钱花花。一个满嘴酒气，手已经往我放钱包的口袋伸。我头皮发麻，心跳如擂鼓。钱在包里，现金大概2000，卡里还有几千。我试图周旋，破财免灾。都给你们，我不报警。懂事。另一个男人哼了一声，抢过我的包，看到现金，眼睛亮了亮，但他们的目光并没从我身上移开。钱你们拿了。我可以走了吧？我声音发虚，只想离开。急什么？先头那男人目光在我身上扫，穿得不错，身上不止这点吧？我们最近手头紧，再借点。我知道事情没那么简单，转身想跑，却被一把拽住胳膊。老实点！推搡间，其中一个狠狠甩了我一巴掌，我耳朵嗡嗡作响。装什么清高？给脸不要脸！另一个男人掏出弹簧刀，在我面前比划。手表、戒指，值钱的，都交出来，不然给你放点血。
极致的恐惧让大脑一片空白。我本能的反抗，想推开他们，但一拳倒在我肚子上，疼得我弯下腰。混乱中，我胡乱踢了一脚，似乎踢中了谁的小腿。他还敢还手？拿刀的男人恼羞成怒，一刀捅在我侧腰，好疼，钻心的疼，血止不住的流。两人见状，酒醒了大半，慌慌张张的跑了。我用最后的力气摸出手机，拨了91，但地方太偏了。斯凯勒比任何救护车都近，他刚离开不久。一个又一个电话被他不耐烦地挂断，终于接通时，我已没多少力气。赞恩，过敏很严重，你能不能别无理取闹了？我嘴唇翕动。救我，流血。杰登，为什么每次我跟赞恩单独在一起，你就要来这么一出？不是这不舒服，就是那不舒服，你的把戏我受够了。赞恩今天是真病了，你有没有一点同理心？我的气息越来越弱，最后只剩下痛苦的呻吟。他不为所动。别演了，你今天就是死这儿，我也不会来看你。电话挂断，最后一句冰冷又决绝。我绝望地躺在地上等救护车，意识模糊时，似乎有人影蹲在我面前。先生，你还好吗？坚持住，我送你去医院。一个好心的陌生人救了我。我在急诊室躺了很久，久到以为自己会死在那里。幸好送医及时，捡回一条命。之后几天，斯凯勒一个电话也没打给我。赞恩的 Snapchat 倒是很活跃，还有谁家帖子这么体贴？小小过敏，非要24小时守着，拿他怎么办？配图是斯凯勒在给他削水果，他略显苍白的脸上挂着甜蜜的笑。共同好友的评论区一片祝福，你俩锁死，太配了，20年了，赶紧结婚吧，份子钱准备好了，什么时候办事？默默喝着医院寡淡的汤，我愉快的也添了一条评论，祝你们白头偕老。4. 斯凯勒看到了我的评论，他的电话打来，带着不痛不痒的解释，他们就是闹着玩的，别吃醋了。赞恩病了，我得照顾，你还要揪着不放吗？等他好了，我们接着准备婚礼。那套西装我陪你去买，行了吧？我心不在焉的回，还有事吗？我忙。电话那头沉默了几秒。以前我看到赞恩那些暧昧的动态，会暴跳如雷。找斯凯勒对峙，换来的只有训斥。你能不能别这么敏感？好朋友之间哪有那么多讲究？你想让我为了你跟最好的朋友绝交？看看你自己，真可悲。但现在看到这些，心跳都不会加速一下。没等他再说，我挂了电话。警察要我去辨认抢劫犯，我也想找救我的人，但他早已离开。赞恩新的 Snapchat 动态，背景很熟悉，我的卧室。他没穿上衣，旁边的女人没露脸，但手挽着他胳膊。配文是今晚好梦。我不在，他们玩得挺开心，但他倒是提醒我了，我该回去收拾东西了。那里从来不是我的家，不过我不想再像上次那样撞见床上的惊喜。那时斯凯勒的解释很蹩脚，你别多想，赞恩喝醉了，我不能把他丢酒吧，就带回家了。赞恩则一脸坦然，是啊，我跟斯凯勒就是好哥们，你别乱想。是吗？难怪他们总说从小关系就好。看着只穿了条裤衩的赞恩和裹着浴巾的斯凯勒，我只是笑了笑，一起洗个澡而已，没什么。你们关系这么好，我怎么会介意？帮醉酒的哥们洗个澡很正常，懂的，纯友谊，难得。斯凯勒当时愣住了，表情有一瞬间的裂痕，大概是我这个外人败了他们的兴，他很不高兴。所以这次回去前，我给斯凯勒发了消息，给他时间编借口，也给他时间收拾，别让我又看到不该看的。第二天家里干净整洁，我从没见他收拾得这么干净过。
昨晚大概很激烈。你去哪了？医院。你病了？他语气忽然带上一丝关切。换做以前的我，会深受感动。因为以前我生病，他只会说，我忙，没法送你去医院。就一个感冒，又死不了。是啊，忙着和赞恩喝酒打游戏。我烧得昏天黑地时，赞恩会无辜地问，我也是男的，怎么没你这么容易病？男人真娇气，不像我，天生身体好。所以现在只是被捅了一刀而已，没什么，没必要抱怨。我眼睛不太好。你眼睛怎么了？眼瞎，看不清人。我平静地看着他。现在治好了。他的表情放松下来，似乎真心为我高兴。那就好，能看清就好。是啊，我看得可太清楚了。